人這一生都有自己的路要走。網絡文章非常之通透嘅一段說話，佢係咁講嘅：永遠不要太過操心你的孩子，也不要太操心你的父母。你所有的操心基本上都是徒勞。你擔心孩子學習不好，可他或許會活出你意想不到的精彩。你焦慮你的父母身體變老，可他們的堅韌遠超你的想象。你總想替親人避開所有的彎路，可是有些跟頭必須要自己跌過才懂得成長。這世上只有三件事：自己的事盡力就好，別人的事尊重就好，老天的事接受便是。人生路上，我們總是喜歡為身邊的人操碎了心。孩子不小心犯錯，心裏邊七上八下；父母身體不舒服，就生怕有個閃失。殊不知，過度的操心他人，什麼也改變不了，只會給自己的生活增添不必要的負擔，讓自己的心情變得沉重。古人云：兒孫自有兒孫福，莫為兒孫作馬牛。人這一生都有自己的路要走，你若是強行干涉，就會背負他人的因果。正如古人所言：師不順路，衣不叩門，法不輕傳，道不賤賣。有些人勸不醒，只能痛醒；有些南牆提醒不了，只能自己去經歷。孩子有自己的路要走，父母有自己的劫要渡。人生在世，沒有誰的人生是一帆風順，也沒有誰能避開所有的彎路。俗語有云：經一事，長一智。你今天受的苦，吃的虧，到最後都會變成光，照亮了你的路。人生沒有白走的路，每一步都算數。所以人生在世，要學會放手，自己的事盡力就好，不必強求圓滿。別人的事尊重就好，不必過多干涉。老天的事接受就好，不必怨天尤人。你要做的是放下助人的情結，尊重他人的命運，讓自己成為自己，讓別人成為別人。經歷他該經歷的，修行他該修行的，不妄圖去解決別人的人生課題，更加不要陪跑別人的糟糕的人生。只要你足夠窮，別人對你的態度都是無比真實。說你、罵你、教育你、欺負你，那些話都是發自內心的。如果你足夠富有，那麼別人就是另一副笑臉相迎，表揚你、讚美你，多少都帶點水分，甚至虛情假意，因為你比他強，他害怕你，不敢得罪你。人就係咁噶啦，嫌你窮，怕你富，恨你有，笑你無，欺你弱，怕你強。人總係喜歡喺弱者身上去挑毛病，而喺強者身上去揾優點。富在深山有遠親，窮在鬧市無人問。當你窮嘅時候，連親戚朋友都睇唔起你；當你富有嘅時候，連遠房親戚都會嚟巴結你。人窮嘅時候係冇朋友㗎，成年人嘅交往都係價值互換。如果你唔能夠為別人帶嚟價值嘅，就唔好幻想有朋友，更加唔好指望有人會嚟幫你。一定要努力經營好自己，即使目前你好貧窮，都唔好絕望。已經係好窮㗎啦嘛，只要肯努力，點都會越過越好嘅。你要學會變強，即使跌落去谷底，都要有同人交換嘅籌碼。人只要落魄一次，就會睇清楚身邊所有嘅人，因為嗰陣時，所有人對你嘅態度都係真㗎。無論係說你、罵你、教育你，都係佢哋最真實嘅態度。唔好抱怨你窮嘅時候冇人幫，趨利避害係人嘅本性。窮一定唔係你嘅錯，
而窮呢，要窮得心安理得，一直窮落去就係你嘅錯啦。窮則思變，變則通，通則達，達則兼濟天下。當你有錢嘅時候，身邊都係圍繞你轉嘅人，佢哋會表揚你，會讚美你，你聽下就好啦，唔好當真啊，更加唔好因此而飄飄然，因為飄得越高，跌得越慘。有錢嘅時候唔好大手去花錢，因為你唔知道窮嘅時候仲能夠揾到邊一個嚟幫你嘅。人來求我三春雨，我求他人六月寒。春風得意鋪好路，四面楚歌才有退路。窮又好，富又好，人生冇完美，生活冇圓滿，想要過得幸福快樂，就要靠自己去尋找。富有嘅時候，記得保養好自己嘅身體；窮嘅時候，盡量滿足自己嘅靈魂。窮唔會窮一世，富亦都唔會富一輩子嘅。10年河東，10年河西。只要你肯努力，一切皆有可能。你以為自己捨不得吃，捨不得穿，捨不得玩，捨不得胡亂花錢，就會有人對你好，懂得你的艱難。在這個家裏，這麼多年來，你理解這個，包容那個，唯獨虧待了自己，到最後也沒有在他們的心裏成為一個好人。小時候經歷了童年的苦，長大了又承受了婚姻的苦，沒有錢的苦，獨立的苦，一個人帶娃的苦。這一顆縫縫補補的心，着實沒有精力再去討好別人了。稍為讓人覺得累的關係，我都不會去維繫，更加不會去做虛情假意的事。突然有一天，我就覺悟了，自己開心才是最重要。受過傷的人曾經都相信一個謊言，只要我足夠付出，足夠犧牲，足夠懂事，就會換來感激，換來珍惜，換來愛。所以我們拼命地壓縮自己，把自己的需求降到最低，像一支燃燒自己、照亮別人的蠟燭，盼着有人能夠看到我的光，能夠過來為我們擋擋風。但現實往往是，別人習慣了你的光亮，甚至覺得理所當然，但卻忘記了你也會燒盡，也會痛。你捨不得吃穿，省下的錢不會自動變成愛。你包容這個那個，忍下的委屈並不會自動變成理解。那些省下和忍下的，最終都變成了刻在自己心裏的傷痕和別人眼裏的理所當然。所以覺悟了是什麼？是終於看明白了別人的愛和珍惜，不是你用虧待自己換來的，而是你真愛自己吸引而來的。那一顆縫縫補補的心，雖然布滿傷痕，但也正因為這些修補，它變得比以往任何時候都更加堅韌，更有力量。他不再輕易為別人的評價而跳動，他開始為自己的喜怒哀樂而有力地搏動。請千萬不要為過去的付出而後悔，那不是愚蠢，那是當時的你所能夠給出的全部的真心和誠意。你對得起任何人，尤其是對得起那個曾經努力博取所有人歡心的自己。